成績公佈，項目一男子200米自由泳成年 B 組，第2名楊志堯，時間2分46秒30，第1名楊雨軒，時間2分19秒03，破大會紀錄。男子200米自由泳青少年 F.G 組，第2名伍瑞正，時間2分54秒80，第1名郭子賢，時間2分24秒35。男子200米自由泳青少年 HI 組，第2名郭子龍，時間2分3秒36，第1名陳柏朗，時間2分28秒96。